多情只有春庭月，靓仔给我好顿虐。小可爱们你们好，我是陈潇杜万杰。在一年一度的装瞎大赛中，张德贵凭借9000多度的青光眼成功获得了第一，奖励了一把手电筒，因为自觉瞳数惊人，所以赠送于我。我带着故人的手电筒来到了庄园，探寻他在此地究竟遇到了什么。我这不才进来没一会儿，就有个凶神恶煞的大汉对我紧追不放。我知道这样的龌龊大汉想要干什么，他那个锯子一看就是电量不足了，想抢我电池是吧？怎么说我也是学了2年挖掘机，要不是今天我衣服都小，我就给你揣来了。不过那个挖掘机太费电池，我遥控器都要没电了。眼看两次充了电的电锯都被我照断了，大汉此时是心旷神怡啊。再给他来一杯板蓝根泡豆腐脑，估计连火影都干不过他了。被他锤到一下过后，我抓紧跑吧，毕竟王德贵的死因我还未查明，不能和他纠缠太久，真是可惜了他9000多度的青光眼。你们也许很疑惑我为什么如此关心王德贵，因为每次我拿出10块钱和他换零钱，他都会拿出几张100的和我换。在我上了2楼后，大汉又去充电去了。此时充电回来的他看到我都是一脸的慌张。在不经意中，我终于明白德贵是怎么死的了。那坑货肯定把电车看成他大姨夫了，肯定跑上去跟电车亲嘴了。在开好了最后一台电机后，我们在大门准备逃走。此时电车和大汉同时到达，我被打了下过后抓紧上车。那个花童刚才在地上吃土的时候，让那个大汉在后面给了他一下，就看着他捂着菊花也不知道有事没事，然后就被绑了起来。我救下了他，毕竟如果他挂了，我就成为我们班倒数第一了。我再次上车，可下车过后，大汉竟然在门口等我呢。我极力的往外跑，可还是被他抓了回来。这个时候花童出现了，花童果然重情重义，独自一个人跑了。我觉得凭借我手电筒外加自身的重量，大汉应该抱我走不远的，所以我还是有机会的。果不其然，刚走没2步，大汉就肾虚了。我再次的拼命往外跑，结果大汉用他仅存的电量启动了电锯，眼看我可以逃出去的，结果却再次被抓了回来。哎，电池不保了。王德贵，我对不起你。